收获的瓜果已经可以用来收集种子。麦红拿到桌上，轻轻地切开它们，接着将种子从果肉中取出来。收集好种子以后，还得将它们放在外面晾晒。在闷热的天气里，瓜果的清凉口感和甜美味道带来了一种舒爽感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种子已经晾晒好了，接下来需要将它们储存在一个干燥的地方。在这样的野外，准备一个竹筒储存起来再好不过了，而且封闭也很方便。晾晒完成后，将种子全部装入竹筒里，远离阳光和潮湿，以确保它们的保存时间更长。最后再将它挂到架子上，后期要撒播的时候也方便拿下来。随后，麦红收集了6根竹竿来用于建造。今天他要在宽敞的地块搭建一个鸡舍，首先需要确定出鸡舍的每根柱子长度，得到具体尺寸。他开始用锯子加工用于搭建的竹竿，为了方便搭建顶部结构，还得将竹竿一端加工出凹槽，完美的解决了卡住木头的难题。而鸡舍的位置，他打算暂时定于这个区域，挖好鸡坑，再将准备好的竹竿放进去。现在还不能回填土来固定柱子，于是麦红又继续在每根柱子上开孔，随后再用木头把2根柱子连接起来。做完这些，就可以将顶部的木头搭建出来。现在一个小框架就算搭建完成了。紧接着回填土来固定每根柱子，有了稳固的框架，顶部他直接打入钉子来建造龙骨。还别说，光搭的鸡舍都比有些荒野建造的博主认真。有了稳固的支撑，他开始放上一块块瓦片，盖顶完成后，看来现在也就只差墙体和地板的建造了。于是麦红用竹板简单编织了一块竹地板，放上去以后，人踩都没问题，更别说鸡了。接着再用3块竹板搭建出墙体结构，然后再将一块块竹板给编织上去。盖顶完毕后，一个稳固的鸡舍就算搭建完成了。虽然看着简单，但足足花了麦红1天的时间。在一个夜黑风高的晚上，他上山来牵引母鸡和小鸡。随着养殖的数量增多，麦红认为放下去喂养比较安全，就算晚上有动静，一个人也不敢上来。好在现在鸡舍已经搭建完成，麦红迫不及待地将鸡全部放进鸡舍里。夜里的鸟叫的真是恐怖。建房子在树下有多危险？这是麦红来野外最倒霉的一天。昨晚大风吹跑了厨房的棕榈叶，从里面可以清晰地看到顶部已经被抬走。来不及洗漱，麦红便开始检查周围的一切。眼前的大树走完了他的一生，好在下半身还屹立在旁边，确定整体的损坏程度。麦红安心地进行洗漱。好在主房并没有遭遇不测，不过厕所也损坏了一个小角落。紧接着，他开始收集散落在地上的棕榈叶，之前搭建的竹竿也被吹落池塘里。好在这些材料还能2次使用。麦红用竹竿一运送到厨房顶部。出于对自己亲手搭建厨房的自信，他最终直接爬上去开始修复房顶。现在只需要将厨房重新覆盖起来，一切又能回到风平浪静的日子。覆盖完棕榈叶，他将捡回来的竹竿继续压在上面，然后再架上木头来压住两边。尽管他已经尽心尽力，但这样的成果仍然挡不住大风的2次攻击。其实再怎么做也是无法避免的。主体结构已经决定了它所承受的风力，不过这棵吹断的树干还得进行处理。为了方便移走，他还得将树枝全部砍掉，而砍掉的树枝先暂时放在这里，干了以后还能用来生火做饭。但仅凭一人之力，他还无法搬运木头，所以1分为2是最好的选择。这样一个人就可以用尽洪荒之力将其移开。来到屋前，被吹断的树枝幸好没有直接砸中浴室。做完这些以后，他才开始清扫院子。要是哪天不更新，那还真有可能是房子被大风抬走了。换上一身清爽，他又走进了空气清新的山林里。来这里的目的是为了寻找一种我看行的植物。走了许久，他总算找到了心满意足的植物。先大致清理一下周围。在我国，这是一株国家2级保护野生植物。不过麦红是越南人，这在越南采摘是合法的。块茎看起来十分丰富，他打算采摘去集市变卖。对上眼，麦红打算先尝几口。以前没有饭吃，因为块茎富含淀粉，人们会挖回家煮好泡水当饭吃，而且这些块茎还能用来做拌菜。一段时间过后，麦红采摘了满满的一花螺，他只采摘了一部分，另一部分估计还要等下次再来，实在背不下了。为了方便上集市进行变卖，他在小溪清洗着马蹄蕨的块茎。当清洗甚欢时，他突然发现水里有东西。
不得不说这个水质是真的好。也许水里有辣条正在洗澡。麦红吓跑他以后，看着眼前的石头，他总感觉有东西。原来石头下真有东西，而且它还自带一窝蛋。不过麦红最终还是将其放生。来到集市，他摆摊开始卖块金，大家坐到一起，边尝边买，时间也就这样悄悄过去。早晨炊烟袅袅，麦红正在给自己做早餐，加水架锅准备来一碗河粉。在等待的时间里，他开始喂养后院的家禽，因为待会儿麦红还要去爬山。接着，他先往锅里打一个鸡蛋，一顿简单的早餐决定了一天的生活节奏。享用完早餐，麦红开始上山。走过几个山头，他找到了今天要采摘的果子。没错，就是番木瓜和木瓜花。好在第一个高度采摘起来刚好合适，简单旋转就能直接拿下来。至于剩下的嘛，看起来确实有点为难人了。为了不影响美丽的心情，他决定找几棵比较矮的木瓜进行采摘。采摘好木瓜，麦红开始采摘木瓜花。不得不说，这种花朵看起来很像金银花，特别是晒干以后，木瓜花晒干后还能入药。有些人喜欢带回家炒来吃，有些人喜欢晒干以后用来泡茶，有些人则用来煲汤。尽管采摘起来相当麻烦，好在掉下来有植物作为缓冲，掉下来的木瓜花得到了保护，几乎看不到损坏的痕迹。经过一段时间的采摘，辛苦的背后也不能忘了犒劳自己。随后他又来到熟悉的集市，为了卖个好价钱，麦红又认真地处理着商品。这东西煲汤你享用过吗？仔细看了看，可惜他最终只是来看个热闹而已。几分钟过后，有位大哥继续上前挑选，谁能想到大哥还是大哥，直接拿下了全部的木瓜花。不过这次的小生意并没有进行称重，3个木瓜直接1万就卖给了顾客。卖完木瓜，麦红回到了家里，现在他要制作猪食来喂猪。大山里的生活安静而舒适，麦红开始准备木薯来制作食物。在这里，猪也过上了自由而安逸的生活。木薯放进锅以后，麦红边烤鱼干边等待。一段时间过后，鱼干已经烤好了。正当以为麦红要享用之时，只见他精心的处理后放进碗里进行搅拌，一顿操作猛如虎。狗子过得真舒服，原来是给狗子准备的。带着一天的疲惫，从养猪的时刻开始结束美好的一天。今天他计划在这里种上一些蔬菜种子。小雨还在下，不过并不影响种植前的整地。要是在干燥的天气里，他应该会光脚踩在上面享受凉爽的大地。之前上面撒了些有机肥，荒地的土壤正在慢慢得到改善。菜地旁边的茄子也到了下锅之际。远远看去，下雨之后的大山充满着奇幻般的气息。往近了看，小猪正在努力地吃奶。一段时间过后，挖沟起垄算是完美解决。麦红上集市买了些蔬菜种子，今天优先种上2小包菜籽。至于剩下的那几块小区域，他还没想好种什么，那就等以后想到了再种吧。接着，他开始喂养家禽，因为今天还得出去一趟。农场主刚才发来了邀请，他还得跑市场助农。养殖的家禽看起来已经可以下锅，大概在下集就能看到麦红吃上自己一手养大的鸡。这些鸡主要以五谷杂粮、青菜和青草等来喂养，肉脂肪少，蛋白质含量高，肉质既鲜美又营养丰富。而且在市场上，公鸡和母鸡的价格是不一样的。做完这些，换上装备的麦红准备出发。来到农场，这里有颜色鲜艳的金嘴蟹尾椒，长得像鞭炮一样，非常美观。旁边有一个菠萝蜜，非常容易采摘。但今天的任务并不是采摘菠萝蜜，而是眼前的番石榴。今天的番石榴非常安逸，镜头拉近可以感受到它的舒适感。不过采摘也要十分小心，毕竟这不是自家的果树。采摘完成后，将外面的袋子取下来，这样就可以直接背到集市上变卖。
来到集市，不得不说，今天的生意非常好。但一眼望过去，你会发现许多老人是这个集市的主角。生活所迫，为了那点碎银，每天站岗到夜幕降临。卖完番石榴，麦红回到了舒适的院子。他随即收割了一些红薯叶垛来喂猪，处理完以后，再将它们和木薯搅拌到一起。如果有条件，这样的生活还是非常舒服的。自己种植养殖，相对来说食品这一块比较安全。酸酸甜甜的杨桃你吃过吗？吃的时候最好把边削一下，要不然一口咬下去边边带着涩味。麦红今天打算采摘一些杨桃，好在自己经常上山爬树，赤脚3、2下他就爬上了杨桃树。黄杨桃吃起来甜味还可以，青的可以蘸辣椒面一起享用，酸中带涩，口中带辣，几种口味中和一下，简直一股爽劲涌入心头。同时也可以将杨桃切成厚片，然后2小块摩擦开辣椒盐，这样吃起来也非常的哇塞。炎热的天气，麦红也是边采摘边吃上几口杨桃来解热。如果你怕酸的话，最好选择熟的黄杨桃吧。一段时间过后，麦红已经收获了一小花螺，上树身轻如燕，下树稳如泰山。不过刚才采摘弄掉了一些杨桃，现在不得不仔细挑选，四处捡一捡。做完这些，他又急匆匆地赶往集市。今天十分炎热，卖杨桃再好不过了，清凉解热。刚摆好摊摊，就有顾客上来挑选。而这样的2斤杨桃，麦红立马收获了5000越南盾，换算下来也就是咱们这里的1块5左右。所以全部卖完，也就只能用来平时补给家用。要想吃大餐，还得靠自己亲手制作比较划算。卖完杨桃，麦红回到了农场。回来以后，他先喂养小鸡。不过随着家禽数量的增多，麦红今天总算有一个犒劳自己的想法。于是他先煮上1小锅米饭。如果人多的话，其实用木针做饭会很方便。不过一个人住这里，直接用小锅也还能将就。在焖饭的时间里，他去鸡舍抓了一只鸡过来。目前水已经烧开，用来烫鸡也再好不过。把毛洗干净以后，再剁成合适的小块。院子里的鸡主要以五谷杂粮、青菜和青草等来喂养，肉脂肪少，蛋白质含量高，肉质既鲜美又营养丰富。多养殖一些家禽，一部分留给自己，另一部分可以拿到集市变卖。炒下来也就2盘，不过还有鸡杂还没炒呢。于是麦红切了些杨桃来搭配，接着起锅烧油，然后放入鸡杂。制作好以后，他也给小伙伴来1大碗。没错，这是给狗子盛的1大碗饭。狗子表示太烫嘴，那就让麦红帮忙吹一下了。看来跟对人是非常重要的。抱大腿大姐大起飞，自己也跟着吃香的喝辣的。无聊的麦红今天打算出来过把干瘾，于是他走进了一个养殖场。一般养殖场是不准外人随意进来的，因为不同的人带来的病菌可能会感染鸭群。周围可以清晰地看到有许多鸭蛋，放好花螺和袋子，麦红一路开始捡鸭蛋，一个个雪白的鸭蛋非常安逸，捡进篮子里非常有成就感。小时候因为捡了一窝鸡蛋，一晚上脑子里全是蛋，睡不着，真的睡不着。沿着岸边捡过去，鸭蛋随处可见，这种事实在太愿意干了。尽管不爱吃，但真的捡得非常过瘾。很快麦红就捡了1篮子鸭蛋，放上稻壳以后，现在把它们都放进花螺里，然后第一层大致数了一下25个，接着在上面铺上1层稻壳，然后再将鸭蛋一一放在上面堆起来。鸭子怎么也没想到，洗个澡回来鸭蛋瞬间消失，不过水里还有许多。麦红继续沿着岸边捡，这是来自梦里的朦胧感，一直捡不完的感觉，这感觉太对了。只要小心翼翼不被绊倒，一般不会出现蛋碎一地的情况。这里还有非常多，捡都捡不完。尽管非常讨厌鸭子到处拉粑粑，不得不说，对它们的蛋还是情有独钟的。好多年没捡蛋，看到麦红捡蛋都想养一些鸭子。
捡完蛋以后，麦红又上集市开始摆摊，才摆好摊摊，就有几个顾客上来挑选鸭蛋，捡蛋捡得很过瘾，收票子的时候也非常安逸。来看看鸭蛋的价格，一袋子是10个鸭蛋，顾客给了麦红一共是3.5万的越南盾，换算下来也就是咱们这里的10块钱左右。鸭蛋还是非常好卖的，不买的话过来摸一把过个干瘾也不过分嘛。一段时间过后，麦红的钱包也鼓起来了，今天的小生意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卖完鸭蛋，麦红仔细清点了一下今天的劳动成果，真是爽歪歪。卖完鸭蛋，他回到了农场里，上楼放好钱包，他打算喂养家禽。回到这里，赤脚踩在地上，一个人享受着大山里的宁静，听着院子里家禽和家畜的声音，给人一种十分安心的感觉。不过狗狗也到了洗澡的时间，趁着今天的这个好天气，麦红开始给狗狗洗澡。虽然洗的时候有点反抗，但洗完以后真香。接着，麦红用猪油炒了一碗蛋炒饭，但谁能想到这碗饭是给谁准备的呢？一早，麦红就开始观察鱼塘的动静。为了方便抓鱼，他开始往农场拉水管，布置好水管，出水口他也粗略地密封起来。做完这些以后，麦红才开始往水管注水，紧接着将水管的一端放入鱼塘里压住，然后再将密封的出水口打开。现在就静静等待鱼塘的水被排干。一段时间过后，这样的水位已经可以开始抓鱼，于是麦红直接用网兜进行操作。尽管抓鱼用网兜少了些乐趣，但鱼很有劲的，这不得不让人望而却步。而且麦红也没啥装备，抓到一条，来一个近距离仔细观看。我去，差点让这家伙又直接溜走。看来这个桶不能约束他的行为。麦红打算先将其放在浴室旁的大锅中。光听麦红的笑声，还以为抓到一条大鱼，仔细一看，没想到只是一条不起眼的小鱼而已。好在摸鱼的手法已经练到炉火纯青，一抓就是一条，直接放进了网兜里。这种场景要是被喜欢抓鱼的人看到，估计得乐开花。来看看刚抓到的鱼，蹦蹦跳跳的，真是爽歪歪，看着好有劲，真怕它又跑了。一个转身，麦红又抓到了一条。鱼塘的淤泥让抓鱼增加了些难度，于是麦红沿着岸边仔细捡一波。还没捡过瘾，该死的鱼摆尾弄了些淤泥飞进眼睛。不一会儿功夫，麦红又抓到了几条比较大的，而刚转身立即又遇到一条更大的。在这收获满满的时光，那就给他一个深深的吻吧。可惜鱼哥不给面子，那就一会儿把它卖掉换票子。但谁能想到，转身又遇到了一条已经疲惫的鱼。实验证明，从水位和自身条件来看，麦红还是用网兜比较安逸。不一会儿功夫，他又收获了几条鱼。接着他又继续沿着岸边抓过去，鱼太多，要是2个人一起抓，边抓边喊，那简直太爽了。不过一个人的收获嘛，看起来还是非常爽歪歪。目前池塘的水位已经让鱼无处遁形，抓了许久的鱼，麦红也渐渐疲倦。尽管远远望去鱼儿还清晰可见，剩下的就留鱼塘里继续喂养。这些鱼麦红会拿到集市上变卖，这一次估计能获得不少的票子。不过在筛选的过程中，小鱼最终还是被放入鱼塘里，等以后长大了再继续抽干鱼塘抓鱼。来到集市，今天的鱼还挺好卖。刚来一下子就收获了一张20万的越南盾，找零以后换算下来，4斤鱼也就42块左右。抓完鱼又继续抓票子，简直不要太完美。大山里的早晨是非常舒适的，麦红早早就起来开始喂养鸭子。但今天的心情既沉重又郁闷，因为昨晚看鸡还是好鸡，早上起来鸡就没了。麦红仔细检查鸡舍，现在已经死掉了3只。于是麦红简单找了块地方挖个坑，本来打算长大一些再拿去集市变卖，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希望接下来可别出什么岔子。埋完鸡以后，尽管家养就那么几只，但麦红还是决定买药来搅拌大米，然后再将米舀在鸡舍的食槽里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盲区，来到这里生活1年左右，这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好在鸭子并没有什么异常情况，鱼塘的水质还是非常安全的，有源源不断的山泉水供应。不过猪圈这边的鸡要比后院的幸运，制作美食会优先从这里获取。做完这些，
麦红开始给猪准备它们爱吃的红薯叶配木薯，长大以后再卖个好价钱，也能提高一下目前的生活品质。喂养好家禽和家畜，麦红打算在院子喷洒买来的防疫药物。首先就是后院的鸡舍周围，趁着美好的天气，麦红把周围都喷洒一遍。接着就是猪圈的这一片区域也要处理。处理完这些棘手的事情，麦红又急匆匆地出门。今天他要来别人家的农场采摘一些菠萝蜜，这里的菠萝蜜非常安逸，而且价格很合适，自己亲手采摘，然后付出了人工成本。在这里，麦红充当了采购员的角色，不过采摘起来还是有些艰难，毕竟1-20斤的菠萝蜜对他来说还挺重。别看麦红个子小，这样的力气可不小，同样的个子扳手劲还不一定是他的对手。目前麦红一共采摘了6个菠萝蜜，烈日炎炎的天气，他打算先给自己来一个，其他5个大的留到集市上变卖。休息几分钟后，麦红将菠萝蜜装进花箩里，尽管蚂蚁爬来爬去，他3-2下就装好了剩下的菠萝蜜。来到集市，摊位还是摆在了时常来的位置，而这样一个22斤的菠萝蜜能卖多少呢？只见顾客拿了一张5万越南盾递过去，换算下来也就15块钱左右。不过除了卖一些水果蔬菜，旁边还有卖狗的。如果分享生活能让自己过得更好，这何尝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呢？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今天是收玉米的季节，这块地就在麦红院子的旁边，所以收玉米还是非常方便的。这段时间时常会下雨，玉米干了不收，经常下雨就得发芽了，该掰玉米还得掰。辛辛苦苦种的玉米，粮食就是自己的命。好在从这里下去直接到院子，收完玉米，清空地还能再种上一些农作物。这些玉米，麦红以后会用来喂养家禽和家畜，它给养殖带来足够的食物，也没办法，靠山吃山，只能靠这个收成来养家了。不过麦红家这块地还挺大，对于今年的收成，他还是非常满意的。为了储存方便，麦红打算将几个玉米捆到一起，这样后面挂起来会非常合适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捆绑，一堆堆的玉米已经处理完毕。要想挂起来，还得先在柱子上固定竹竿来作为支撑。于是麦红用竹篾粗略地固定起每个节点，这样一来就可以挂2排的玉米。固定好以后，他简单试了试竹竿的稳固性，确定没问题后，再将一捆捆玉米挂上去。家里喂养有家禽和家畜，需要的时候直接拿下来进行脱粒，简直不要太方便，而且挂起来也通风，关键还不占位置，所以这种晾晒方式还是很常见的。小时候冬天冷，还会直接用玉米芯来当柴火烧，然后再烤一些土豆，简直不要太安逸。至于挑选后留下的这一小堆玉米，麦红直接放在簸箕里来晒干，而地上的也不要浪费，扫在一堆还可以用来喂鸡。做完这些以后，麦红又得去跑农场了。这次要去的农场比较远，为了节约车费，他直接不打摩托车了。来到农场，这里种植了许多瓜果，麦红打算采摘一些甜瓜上集市变卖。光挣差价的话，其实还是蛮辛苦的。这种甜瓜你吃过吗？口感如何呢？采摘好一花箩甜瓜，麦红还得赶往集市。来到集市，这样将近3斤6两的甜瓜能卖多少呢？顾客递了一张5万越南盾给麦红，找零折算下来也就是13块钱左右。大致估算一下，麦红全部卖完，大概能挣140到150块钱左右。这段时间，每家每户都在收玉米。已经收完玉米的麦红来地里寻找南瓜，按耐不住的9阴白骨爪已经时刻准备着。扒开瓜藤，他很快找到了4个南瓜。这些南瓜可以采摘回去喂猪，自己想吃的话，打掉外皮不仅可以用来制作美食，也能直接用水煮来吃。刚才不容易找到，扒开叶子简直不要太安逸。3-2下的功夫，他就收集到了7个。于是麦红又四处搜寻一番，很快他又成功找到了2个。收集完毕，把它们全部装进花箩里，装不下的干脆直接提着回家。好在土地离家并不是太远，这种地形发展农业收获时挺辛苦的。此刻已经到了动物的用餐时间，要做的第一件事，自然是给老猪们制作一些食物。有了南瓜作为主材，今天的猪食可以不用木薯和红薯叶，剁好以后，再将它们全部倒入大锅中煮熟。每天的生活重重复复，没有过多的社交，大部分的时间都花在了采摘和养殖上。有家禽和家畜的陪伴，也让麦红的生活多了一份乐趣。
每天忙碌起来才能让自己更安心。养殖不仅给自己提供生活上的保障，也能让自己看到未来的希望。这也许就是促使麦红每天起早的主要原因吧。做完这些以后，麦红也开始出门跑农场，这里种植了许多豇豆，供求关系决定着商品的价格，而价格决定了麦红的选择。每一个选择都会影响差价。这一次他打算采摘豇豆来做笔小生意，大面积的种植非常的费心费力，但只要和农场主一起合作，线下挣差价为辅，线上通过运营来进行流量变现为主。麦红目前就处于这样的生活方式，不过这种模式需要的个人能力不言而喻。说完以后，各位看官就知道为何麦红总是上街做买卖了。做这些的目的都是为了让自己过上更好的农村生活，毕竟富时农村是净土，穷时农村尽是土。采摘好豇豆，麦红又继续上集市摆摊，这样2斤1两的豇豆能卖多少呢？只见顾客给麦红递了合计12000的越南盾，折算下来也就3块6左右。对于麦红来说，这种物价他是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生活方式。